OK， 上一期视频呢，我们已经简单的开了个箱。那么好，这一期视频，我们把这个大家伙给它通上电，让它动起来，看一下它都有哪些丰富的功能，以及它的力气到底有多大。首先呢，这种大的模型用的都是这种高倍率的锂电池哈，咱们现在把电池装上去。现在再来打开遥控器的电源开关，两个电源键同时按起。OK， 对屏成功。现在来演示车辆的左右转向，摇杆幅度的大小控制转向幅度的大小。说的简单一点，跟你开正车一样，方向盘打多少它就转多少，这是第一个。第二个，我们挂入低速档，低速档高速档可以调节，好吧？前进同样可以控制快慢，对不对？快一点，慢一点，倒车，倒车有倒车灯。OK。那么好，它的升斗跟它的降斗呢是用压油的，注意看小的压油缸直接起，轻松顶起个80斤完全没问题啊。因为这个车子是新车，油缸里面有空气，所以说会有点响声哈，没有关系。现在来演示车辆的灯光，当你的方向盘往哪边转动，它的转向灯就会在哪边亮起，对不对？继续，那边同样可以。OK， 我们现在打开车辆的双闪，双闪打开，继续来，雾灯、大灯、远光灯，对吧？